你看，如果那今天下午呢，咱主要讲就是这骨盆的这块的问题。那一般情况下，就是说骨盆它这儿容易出现的问题，就是咱是腰椎间盘突出、膨出、滑脱、腰肌劳损。那咱能看到的现象就是长短脚、内八字、外八字。那它这个情况下，怎么样咱来判断呢？首先，如果这个人来了以后，他说他腰疼。那咱首先让他先趴到这儿，趴到这儿以后呢，咱来整个来摸他的这个腰椎旁边的这个点有没有疼点？有没有疼点？一般情况下，假如说，哎，这边我摸到了一个疼点，这边没有，或者是我这边有两三个疼点，这边有一个，实际上我就以这边为主。那咱再来看他这个腿的长短，那当然了，咱可以直接就这样来看，看脚跟或者看脚尖都可以，或者呢，我直接让他的腿这么竖起来。这时候咱来看他这个两个脚，这个是不是在一个平面上？实际上他这个的话就略微不是，这边的话略微短，对吧？那但是就是说，这儿疼吗？这边。那你看他这个的话，就是由于短腿造成的。那实际上，咱就需要来把这条腿拉长。换句话讲，就是把这块骨头怎么办呢？就是把它这个骨头的话，本身是这样子的，然后我把它这么撇过去，实际上它这块就长了。或者说你这么来理解，就是说实际上来讲的话，就是说它之前的话，本身骨盆是这个样子的，但是呢，现在变成这样子了，所以说它这边显得短，然后这儿也有疼点了。那我怎么办呢？我就需要顶到这里，然后以这儿为支点，然后的话就是朝内闪动，把这个腿把这块骨头这么压下来，然后它这个就正常了。那当然了，这个具体做的话就是这样子，然后用一个手来抱着他的大腿。然后这个肘呢，来顶着他的髂骨上沿，髂骨的这个上沿，然后放松，放松，放松，放松。好，这个就可以了。一般两，你他只要放松一两下就可以了。你看是不是长了？咱再来看他这个地方的疼点，这还疼吗？对，这个就完事儿了。那当然，如果说它本身的话是这边的话，咱一摸疼点在这儿，但是它这条腿长，如果它长，那咱怎么办呢？同样，但是就是我的肘就不是顶着上沿了，是顶着髂骨的下沿。那同样的抱法都一样，只不过我这个肘的话顶着它的髂骨下沿，然后我朝外闪动。朝外闪，它就这条腿就变短了。实际上就是说，我把这一块儿就正常，它这个为什么变长腿呢？本身它骨头是这样子的，但是呢，它的骨头等于它骨盆朝后旋了，它这条腿才变长了。我顶到这儿，然后我把它压下去了，它这条腿就变短了，但是就是朝外旋嘛。所以说，当然了，这个，咱只是把它这个，调好了，但是呢，就是说还没有上锁，这个咱必须要上锁，来侧过来。咱怎么上锁呢？其实上这个的话跟侧扳有点类似。然后呢，就是说先让它这个侧卧着，上腿搭到这个下腿上，然后这时候我的腿来压着它的整个这个膝盖，然后略微一拉，这时候就不让他的手拉到一块儿了，咱来推着他肩膀，这个手扶着他的手腕，然后这个手来顶着他的骨盆，放松放松放松，好了，这个就把短腿变长并且锁上了。那如果说直接咱是要把长腿变短并且锁上，那这个前边整体是不变的，但是
后边的话就是我把他的胳膊朝后摆，嗯，朝后摆，实际上这时候你所站的位置就会略微有变化，嗯，然后的话我这个就其实上就是朝后用力，嗯，然后就把长腿变短腿，并且锁上了，嗯，这个必须要锁，因为现在市面上很多正骨类手法里边，它只正、嗯、但是不锁，嗯，不锁的话很容易复发，嗯，好，躺平，然后咱再来看一下这个内八字和外八字，那一般情况下就是说，咱来整个看一下，就是说，先拉着他的脚脖子放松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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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。抖两下，这么放下，然后让他放松。这时候咱来看，那实际上像看他的脚，你看他这边的话就是略微有点外八，嗯，对吧？没错吧？没错。啊，这时候他有点外八，那因为刚才咱知道，就是说他本身也是这边的问题，嗯，这边刚短嘛。但是现在咱看它外八，实际上它这个就是骨盆有点外翻，嗯，那咱就把它骨盆拉回来就可以了。Okay. 然后这时候咱怎么办呢？抬起它一条腿，抬起它这个外八字这条腿，嗯，然后我手的话，就是等于说从它这个小腿的内侧，嗯，然后翻过来，嗯，卡到它的大腿，嗯。然后让他翻身，翻，好的，然后让他侧卧，侧卧了以后呢，这时候咱用咱的肘来顶着这个髂骨，嗯，顶着髂骨，然后呢，放松，放松，啊，好，嗯，好了，好，放松，放松。你看，嗯，是不是，嗯，就不一样了。然后那刚才咱说的这个是这个外八直接变成正常，那咱再说一下内八。那如果说他脚，嗯，放松了以后，直接他的脚是这样子的，那咱知道他是内八。嗯，那这个如果是这样子，咱怎么办呢？就是把他这条腿弯过来，放到膝盖上，嗯，不是放到膝盖上面。嗯，然后呢，就是说，咱用这个手来推着他对侧的这个髂骨外缘，嗯嗯，然后这个手呢抓着手脖子，然后整个你的前臂就搭到他的腿上，嗯，等于说你正好你的这个肘关节顶着他的膝关节，嗯，然后同样的相对用力，这儿朝下推，然后这儿朝下压，嗯，实际上呢，等于是这儿朝那个方向推，这朝这个方向压，嗯，然后的话也就是两三下，嗯。他这个内八也就变正常了，嗯，所以说这个东西也就是这样一个最基本的一个手法，嗯，那完了以后呢，如果说他是向前滑脱，嗯，向后滑脱，来翻过来，假如说他这骨头咱一摸，哎，这联系性都很好，嗯，但是到这儿，嗯，鼓了个包。那我知道它是向后滑脱了，嗯，怎么办呢？然后我用手来按着它那个，嗯，朝后滑脱的那个地方，嗯，然后放松，让它正常的呼吸。当它呼气的时候，顺势下压，嗯，等于就把它整个推回去了。好的。但是那还有一种，就是我平躺这儿，我一摸，哎，在这儿很明显有个坑，嗯，那咱知道是向前滑脱，嗯，它等于是骨头滑到了肚子里边去，嗯，那这时候你肯定。你没有办法来把它压出来，嗯，因为你无论压哪里，它受力是不可能直接做到的，并且，嗯，那很多人讲说，那我从肚子上去压，嗯，那你肚子里边肠子，嗯，包括这些东西比较多，你根本那个力就作用不到那块骨头上，嗯，那怎么办？刚才我也说了，来翻过来，就是把它的腹直肌来。这个双手大拇指相叠，然后来这么拨，嗯，这么拨，嗯，然后拨160下，嗯，两边都一样啊，那我就不拨了，拨，因为他本身也没这个问题，你拨了以后很麻烦。
然后的话，如果这只辈儿这时候拨完了，然后这时候，就一个手勾着脖子，一个手抱着他的大腿，然后来回滚，一般的话就是滚个七八下，嗨，滚完了以后呢，这时候找个条腰带，就是因为你要摸清楚它。他那个就是向前滑脱的那个锥体在哪里，然后就把这个腰带绑在他那个滑脱的那个地方下边，绑好了以后绑紧，一定记住绑紧，长得结实点的，绑紧了以后，这时候咱上床，然后，这个你放松就好，然后这个两个手。就是你的两个手卡着他的这个锅窝的这个地方，然后就这么来回滚，你一定要交代他一二三的时候憋气，一二憋气，他憋气的时候正好你停顿一下，你停顿一下，然后你这儿等于是让他腹内压增高，然后并且前边也松了，自然而然他这股气就把那个骨头顶出来了，这个只能这么做，别的方法没有，然后这个的话就是说咱说的腰椎圆盘向前滑脱，当然了，来翻过来，有的人他直接就是说做完了以后他这个疼点没有消失，那咱顺势再分筋错骨再把上边整个给调一下，然后就可以了，那有的人呢他这边还疼，怎么办，我用掌根来顶着这个疼点，我来扳他对侧的肩膀，相对用力，这个手向上推，这个手向下拉，然后这个推完我再直接用换一只手来顶着他的这个疼点，我这个手来扳着他的腿，这个同样的，这个朝上扳，这个朝后推，然后推完以后再侧扳一下，完事儿。OK。这个的话就是这个的话就是骨盆以及腰椎上的基本的手法。那你像这时候就是腰椎上常见的问题，实际上刚才我也说了，那就是腰疼嘛。咱不管它突出还是疼出还是啥，就是说所有腰疼咱都是标准的处理方法，当然了，只有那个腰椎圆盘向前滑脱不做，就是那个啥，只是在肚子上去拨腹直肌，拨完了以后，然后的话就说我像刚才那么滚就可以，其他的都是标准的处理，然后我就把长短腿内八字外八字全部调好，然后他腰部以及腿部很多症状就消失了，那这时候下来的问题就是咱这个坐骨神经疼，坐骨神经疼实际上来讲的话，你当你把骨盆调好了以后，自然而然它这个疼痛就会几乎消失，那有的没消失怎么办，这时候咱来摸一下髂骨，这髂骨的上沿，然后你顺着这个髂骨上沿，然后你来整个来摸看看它疼点，你是几个，有的很局限，我就这个地方一个地方疼，其他地方都不疼，那好办，那如果就一个，我就用手来拨这个疼点，我把它拨到不疼，然后他这个腿就没事了，并且就不用拨太多下，拨个十几二十下，然后他就不疼了，但是是不是好点，然后有的它是整个这一圈全部都是疼点，那个的话你没有办法拨啊，因为都是疼点，那个你怎么办呢，就是在这个地方整个拿那个气罐来吸着来回走，把它整个这块的那个黑疙瘩给拉出来，然后它自然而然也就正常了，那这儿就是坐骨神经疼的，那基本上来讲大多数腰部就这些问题，那下来有一个股骨头坏死，那股骨头坏死的话，实际上它现在的真正的情况是股骨头坏死真的没有想象中那么多，很多所谓的股骨头坏死本身不是股骨头坏死，它是什么呢，它是前纵韧带卡压，来翻过来，
就是说怎么来区别呢？一般情况下咱知道股骨头坏死一般的话就这个地方疼，嗯，那并且走路的话很费劲，那这时候咱来要分辨它到底是股骨头坏死还是前纵韧带被卡压了，嗯，那让它平躺着咱来帮它也可以，基本上来讲它自己可以做这样一个动作，嗯，或者是说它自己站到地上然后它可以做这样一个动作，嗯，它首先的话它就不是股骨头坏死，嗯，如果说它这个动作做不了，嗯，那基本上咱可以确定然后它就是股骨头坏死，嗯，如果他这个动作很轻易的他能抱着腿这个没问题的情况下，那他这个腿还疼，那这个就是前纵韧带被卡压造成的，嗯，这个前纵韧带本身在这骨盆底下压着，嗯，后边挡着基本上看不到，嗯，那但是现在呢就是当如果说出现那种情况的话，嗯，你会摸啊，嗯，这个就像香烟一样的那么长，嗯，然后那么粗的一根软筋，嗯，那这时候怎么办呢？我用这个手来点着它这个，嗯，这内侧这个头，嗯，然后我用另外一个手让它屈膝，然后它放松，就是咱数一二三，但是这个其实数不数没关系，这是自己干的嘛，嗯，你自己就是说你这个手和这个手要配合，嗯，就是说你自己就是约嘛，当然如果这个是活两个人干，嗯，那假如说你拉腿然后我来滑这儿的时候，嗯，那咱就得喊一二三，三的时候同时做动作，嗯，那这个手就是当我数到三的时候它朝内滑，就在这个，嗯，顺着这个骨头的筋朝内滑，嗯，不是朝外滑，然后在滑的同时呢拉腿，所以说它就是这样子的，嗯，然后也就它这个东西也就被塞回去了，嗯，所以说也就不疼了，嗯，那但是刚才咱也说了，那还有一种它就是股骨头坏死翻过去，还有一种它是股骨头坏死，那怎么办呢？实际上如果是股骨头坏死的话，咱首先看它是第几期，那咱知道股骨头坏死分三期嘛，嗯，一期二期和三期，当然这个从片子上很容易看到，嗯，那基本上来讲的话，股骨头坏死的原因就是梨状肌受压，嗯，然后的话供血供氧不足，嗯嗯，才产生的股骨头坏死。所以说咱来治疗这个股骨头坏死的时候，首先必须要把骨盆调正，嗯，调正了以后然后我用我的肘来拨它的梨状肌，嗯嗯，把梨状肌拨软了，然后慢慢它就好了，嗯，这个也就是骨头坏死的做法。当然了，那你要想搞得复杂点也没关系，就是说我在这个腰也给做完了，嗯，然后骨盆也给做完了，然后这个梨状肌也给放松了，嗯，那但是你还想让它好得更快点，或者是让它时间更久一点，然后的话你可以用阳陵泉，嗯，阳陵泉针灸，嗯，就可以了，嗯嗯，剩下的话就是说你像就是说男科妇科的一些问题，实际上那个的话也跟骨盆有直接的关系，但是的话相对来讲就比较复杂了，嗯，那你像对于这个女同志来讲的话，就是子宫肌瘤、卵巢囊肿这些病比较多，那首先的话咱得让她少生气，嗯，只有她少生气，然后的话这个东西的话才会减轻，嗯，第二点的话就是说那同样就是说咱需要用到几个穴位，就是妇科穴，嗯，加上咱的丝花穴啊，以及咱的门筋穴来治疗妇科上所有的问题，效果是非常好的。嗯，那当然了，妇科病里边还有一种就是咱说的乳腺增生。那乳腺增生咱怎么治呢？其实最简单的方法就是在中指指根这个地方进针，然后进针直接就是说，当然了，实际上咱可以来这个四面来摸一下最疼那个点，嗯，我从这个地方进针，我朝那个最疼的点，嗯，然后我来抖针。一分钟，嗯，六十秒起针，然后的话就是说他自己去一摸，嗯啊，那个乳腺增生就小掉了，嗯。那之前的话，我给有一个朋友，就是我一个同学，然后来做这个，当时的情况下，我给他抖完针了以后，停了20天，他去医院检查了，然后他在微信上告诉我，嗯，他说他那个乳腺增生整个就不见了，嗯。所以说这个的话就是咱妇科的一些问题，那你像还有一个。尿路结石，对吧？嗯，尿路结石这个，也叫肾结石，这个怎么办呢？一般情况下，
咱用男右女左的肾腧穴，嗯，也就在第二腰椎旁开，第二腰椎下旁开1.5寸的地方，嗯，然后我在那个地方刺血拔罐，嗯，当然记住是男右女左，嗯，是男同志的右边，女同志的左边，嗯，那个穴位，然后一刺血一拔罐，基本上来讲10-20分钟之后，然后它会止疼，并且。如果他那个石头本身比较小的话，可能你拔了血管以后，整个他那个石头都不见了。嗯，这个都没有问题。嗯，然后嗯，想想还有什么问题？啊，基本上也就是这些了。嗯嗯，好的。嗯。